一台5年前的 iPhone 11还能用几年？这是客户送来一台维修的 iPhone 11，电池健康度只有74%了，需要更换电池。由于口袋空空，客户想换个电池再用个几年。维修后的手机想要多用几年，我们就必须给他安排一个高标准精细化的维修。这台手机的维修方案是，我们给他移植一块我们木白油品的超容电芯。苹果手机电池不耐用，通过移植电芯可以解决手机的续航问题，并且手机没有任何未知部件弹窗，还能够正常显示电池健康度。客户看了我们之前的高标准维修视频，希望我们把他的手机也录制一期留作纪念。由于工作原因，客户要求一定要把它的防水处理好。其实客户的这点要求只是我们高标准精细化维修的一个小小的步骤而已。如果你用的也是苹果手机，电池出现了不耐用，可以通过移植电芯或者更换电池来提升手机的电池续航。现在我们已经推出了抖音团购服务，视频左下角链接就可以查看苹果手机全系列移植电芯或者更换电池的维修报价。我们4G微风手机维修中心全国有1000多家门店，都是可以提供视频中这种高标准精细化的维修流程。如果你的苹果手机需要更换电池，不妨选择我们4G微风，高标准精细化透明化现场面对面维修，让你维修过程更放心，使用也就更安心。苹果手机用户可以点个关注。后面让我们沉浸式欣赏这台5年前的 iPhone 11移植大容量电芯恢复原厂防水的一个全过程。经过这样一场高标准的维修，你认为这台手机还能够用几年？嗯。